签字，前提是你不能拿走婷芝哥哥的1分钱。好，我从没有想过要送婷芝弟1分钱，虽然他的公司发展得很好，但我也不赖。得到我肯定的答案，裴鑫当晚就在宋婷芝弟护送下回家了。期间，宋婷芝抓住了我的手，何瑶，你和我回家吗？不了。听到我拒绝，宋婷芝眼中带着怒意，何瑶，你还要闹到什么时候？我都已经给你台阶了，你瞎了还是残了？不会下来吗？和你说了多少次了，我只是照顾一下怀孕的欣欣，等你怀孕了，我原模原样补偿你好不好？我和宋婷芝不会有孩子的，她说过她不喜欢孩子，也不想生孩子，所以早在婚后她就让我装了避孕环，所以我不可能会得到她的补偿。或许她早就忘了这件事，毕竟我们已经有半年没有做了。看着宋婷芝久久没有上车，裴鑫站在后面催促，婷芝哥哥怎么拿药要这么久？我好困呀，想回家睡觉。宋婷芝没有再说一句话，转身小跑到远处的女人身边，搀扶着她上了车。我也转身上了另外一辆。飞机缓缓升空，看着窗外的景色，我睡意全无。和宋婷芝的10年，我就像温水里的鱼，虽然受伤，但是也不愿离开这一池清水。我从来没有想过我会离开宋婷芝，在我预想的人生里，我会和宋婷芝虽有磕磕碰碰，但结局一定是相濡以沫，执手偕老。直到此时此刻，我才知道，何瑶的人生不需要一条路走到黑，换一条路也能走到很精彩。我终于能没有羁绊地追求自己的梦想了。下了飞机，看着陌生的一切，心情却无比激动。我即将迎来新的生活了。出租车上，我接到了医院的电话，瑶瑶姐，有个男人发疯的找你，你要不要回他一个电话？就是天天陪在裴鑫身边的那个男人，他说找不到你就不走了。我看了看手机，全部都是宋婷芝的未接电话。想起之前宋婷芝毫不回头的离开，估计是裴鑫起了作用。他太急了，急得逼完我离婚后又逼宋婷芝。宋婷芝从来不把我的话当真，直到裴鑫拿出我签了字的离婚协议，才认识到事情的严重性。想想离婚都需要通过他人之手，我为这10年的时光感到惋惜。我声音低沉，他在闹你就让保安来或者报警。宋婷芝抢过电话，何瑶，你要闹到什么时候？我已经和你解释清楚了，裴鑫怀着孕需要照顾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小肚鸡肠了？你听清楚了，我不离婚，我不就是这段时间照顾他照顾的勤了点吗？是我忽略了你，我和你道歉好不好？你不喜欢我就给他请个保姆。你在哪里？我接你回家。10几个小时的路程让我没有了耐心。宋婷芝，我要和你离婚，离婚的细节会有律师联系你，以后有事请找我的律师，协议签好字就预约走离婚流程。我希望在见到你是办离婚证的时候。他一脸惊讶，律师？什么律师？我要你亲自和我谈。宋婷芝近期被裴鑫折磨得吃不好睡不好，以至于律师给他打电话的时候，他劈头盖脸的骂了人家一顿。离婚？我和我太太好得很，想拉业绩话找错人了，没有等他回复我，干脆的挂断电话，将他拉黑。我不需要他迟来的解释，这对我毫无意义。之后的很长一段时间里，我的生活只有学习，这里有学不完的知识，每天我都觉得自己又博学了点，但学医的路从来都不会轻松。我每天起得比鸡早，睡得比狗晚，干得比牛多，吃得比猪差。如果牛马能评奖，我一定榜上有名。我变成了一个头都顾不得洗的瘤子，我这副模样，晚上我都不敢照镜子。直到我下夜班再次见到宋婷芝，她站在我面前嘲笑：何瑶，你离开我就是为了过这不人不鬼的日子吗？你看看你，街边的流浪汉都比你干净。走吧，老公带你去打扮一下。我白了他一眼，不用，我赶着回家睡觉。再见。我想要离开，被他拽了回来。怎么这么着急和我撇开关系？